两个。你快去通报，我去照顾林姑娘。快去啊！哎，林姑娘来了。婆婆保重身体，别净说伤心话了。对，老祖宗，孩子，来，来，啊，孩子，我给你引荐几位长辈，是这一位。是你二舅母，二舅母。好，这一位是大舅母，大舅母。好好好。嗯，长得跟你娘一模一样。那位是你朱大哥生前的媳妇儿朱大嫂，大嫂，就叫我名字好了，我叫李纨。哎呦，我来迟了，我来迟了，这越急啊，事情还真是越多呀，没来得及迎接远客呀。林妹妹啊，请你不要见怪啊，我实在是忙不过来呀。哎，老祖宗安详。他是我们这儿有名的泼辣货，你呀。就叫他放辣子好了。瞧，老祖宗就是不疼我，净往人家脸上抹黑，不肯往人家脸上贴金。这是莲二嫂子，我们府里好多事都归她管。二嫂，哎呦，你瞧瞧啊，天下真有这么标致的女孩哦，怪不得咱们老祖宗啊成天的惦记着呢，就连我见了面呢、啊、都放心不下了。凤丫头，你这张嘴呀、啊、可真会说话。咳得这么厉害，平时吃不吃药？从会吃饭起我就吃药了。吃的是什么药啊？人参养荣丸。哦，我们这儿正在配丸药，让他们替你多配一副。老祖宗啊，这事儿您不用操心，交给我办。妹妹啊，往后你要吃点什么用点什么，只管告诉我。是。哦，还有丫头婆子们有什么差错也只管跟我说。我看就把我身边的紫娟给黛玉使唤吧。哎，好啊，紫娟，快来见个礼呀。是。拜见林姑娘。不敢当。妹妹，以后就麻烦你了。哪里，应该的，一路上也够辛苦的，去歇会儿吧。是。表小姐的屋子收拾好了吧？回二奶奶的话都收拾好了。那就好。来，妹妹啊，你去看看给你安排的地方合不合适啊，缺少什么尽管开口，外婆家就是自个儿家，
可千万别客气啊。多谢二嫂。好了好了，别忘了去见见大舅舅跟二舅舅啊。好的，去吧。是。有句话必先告诉你，我生了一个孽根祸胎，不经教诲，竟爱惹事，以后见到你少理他。是，他到忠顺王府去了。怎么这么晚了还不回来？他不在，我们安静多了。宝二爷回来了。宝二爷回来了。从来就没出过门，你怎么会见过呢？就算没见过也很面善嘛。好好好，就算你见过，那以后你们在一起就可以和睦一点了。妹妹，你的闺名叫黛玉对吗？是的。啊，既名黛玉，你可有这种玉？没有，您的玉乃是稀世之宝，岂能人人皆有？哼，什么稀世之宝啊，他们都哄我说这是通灵宝玉，照我看了一点灵性也没有。哼，我不要这玩意儿。哎呀，袭人呐，快捡起来啊。哎呀，孽障，你生气打人骂人都容易，你怎么把这命根子给扔了呢？哼，家里姐姐妹妹们都没有，如今来了个神仙似的妹妹也没有，可见了这不是个好东西。哦，宝玉呀、啊，你林妹妹也有玉，不过后来给你姑妈陪了葬，所以她才说没有玉。黛玉，你说对不对呀、啊？啊，是的。
凤丫头，快给她戴上。哎，好。哎，宝兄弟啊，嗯，你忘了上面写的什么字了？喜人姐姐来了，林姑娘。喜人姐姐好。喜人姐姐来了。林姑娘还没休息啊？林姑娘在这儿伤心流泪呢。啊，姐姐请坐。啊，今天刚到这儿就惹宝哥哥生气，都是我不好。哎，这怎么能怪林姑娘？谢谢，不客气。哎，要怪。就怪我们二爷，以后啊，这种怪事情还多着呢。是啊，都怪我不好啊。是二爷呀。所以我给妹妹请罪来了。宝哥哥，请坐。哦。啊。妹妹，不要再生我的气了，以后我再也不敢了。请用茶。嗯，妹妹，原谅我好吗？嗯，嗯，摆设虽不多，还过得去。嗯，书上说，花香伤肺，晚上临睡以前最好搬到外面去。花气袭人知奏暖这句诗你知道吗？啊，那是陆放翁的诗句。就是因为他姓花，所以我给他取名叫袭人。好在到了晚上他有他的住处，伤不了我的。嗯，瞧，二爷又在耍贫嘴，拿我们下人开胃了。宝哥哥说得不错。花香容易伤肺，还是把它拿出去吧。是，我来。哇，这荷包做得好精致啊！是我在家没事坐着玩的，你别见笑。想不到妹妹才思好，连女工也如此出色。嗯，哎，送给我好吗？要是喜欢只管拿去。哎，当然喜欢。好，那我就不客气生受了。好了，醉也请过了，林姑娘应该歇着了，我们也该走。嗯，哦，好好走。林妹妹，什么事？你来了，我们这可热闹多了，我也不会孤单了。不为人，即不为人，人的心请安。一路上辛苦了，托福，总算平安无事。请坐。是。请坐啊。谢谢。哎，快把东西搬那边去啊。哎，快点快点，来来来，宝钗啊，快来拜见老祖宗啊。来，快来见见啊。老祖宗万福啊。好，姨妈真是好福气，连宝钗也长着一副福相。
托你老人家的福。可不是嘛，妹妹送我的礼我都不要，只要有宝钗陪我就够了。妹妹愿不愿意啊？愿意。哎，林妹妹，你来得正好啊，来，快来见见啊。啊，这是我们敏姑娘的女儿，名唤黛玉。黛建姨吗？表小姐免礼。啊，这是宝姐姐。宝姐姐。林妹妹。自己去。嗯，这孩子走了也不说一声。宝姐姐，我们去找林妹妹去。哎，宝玉，宝玉，宝玉。哎，林姑娘，这手帕是我绣的，这花样你还喜欢吗？难关了，记穷了，耍不出花样来了。哼！哎，有了！我没输，你也赢不了。你撒赖，我不依。我就解。哎哎哎哎，抢不得抢不得，这、嗯、这是林妹妹送给我的。哦，这是提及礼物，不能捡。哎，不能捡。哎，那你得认输啊。嗯，好好好好，我认输，我是你的手下败将，我给你赔不是。好，这是你的宝贝，还给你。好。哎啊，还给我，还给我，还给我！二爷，大惊小怪，
又是什么事儿了？老爷有请啊。啊，老爷找我？嗯，又是要我去跟他们打工作揖，听他们问长问短的。哼，小祖宗别嘀咕了，说不定有要紧的事，还是乖乖的去吧。啊，好，去。你最近在读什么书？诗经。背。是。快。啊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。苗条淑女，君子好逑。住口！哼，读来读去还是苗条淑女，君子好逑，太不长进了。哼。是。以后不许再读国风，要读雅颂，知道吗？知道了。将来应举进了考场，主考出题目不会在国风里，知道吗？知道。哼，口是心非。是。嗯，不是。你听着，娘娘谕旨下来，要你跟姐姐妹妹搬进大观园去。从今以后，你要加倍的用功，好好的读书。是。看我不抓住你才怪！哎，我看你怎么抓！八股八股，害得人苦。一心只想好诗句，功名于我如粪土。二爷，林姑娘来了。哦，林姑娘请。哎，林妹妹，你来的正好。自从来了大观园以后啊，我给这些八股文搅得我脑袋都像鼓一样大了。哎，那就让我打鼓三通。好。哎，妹妹，你来看。这是我早上写的匾额，你给我看看哪一个字写的最好。祥云轩。哎，个个都好。哦，能不能给我也写一个？我早就想好了，你的住处外面有一片竹林，真是风味森森，好一片优雅光景。我已经替你提好了三个字：潇湘馆。Yeah.
什么时候了还在睡呀、啊？你来做什么？我也要睡。哎，不行，你要睡可以，自己到外面去拿枕头。我不要，别人的一股臭味道，我要睡你的。嗯，不行。明白了，你是说我好？哼，好，婴儿，太太吩咐我送来给林姑娘的。哦，让我看看，像真的一样，一定是从苏州买来的。不是，宝姑娘亲手做的。宝姑娘为什么自个儿不来呢？她病了。哦，啊，雪下的那么大，不会有人来了。千山鸟飞绝，万径人踪灭。你想独钓寒江雪吗？真聪明，给你猜中了。真要出去？哎，我想去赏雪，顺便去看看那位病了的薛。哦，二人想去看宝姑娘。哎，雪下的那么大，扎了凉可不是好玩的。我穿着很暖，你再给我拿件披风不就行了吗？
宝姐姐。听说玉帝见安宁啊，故而可来问原因，不知病情可减轻，曾否命人把灾补清。手上的字能让我看看吗？好，你的通灵宝玉先给我看看。那给你看。莫失莫忘，永寿恒昌，不弃不离，芳龄永继。一个是莫失莫忘，永寿恒昌，一个是不弃不离，芳龄永继，刚好配成一对。死丫头。哎呀，宝姐姐，你身上好香啊，你熏的是什么香啊？我怎么从来没闻到过呢？我最怕熏香，好好的衣服为什么要熏它？那又是什么香味呢？哦，是了，我早上吃了一颗冷香丸的香气。哦，冷香丸，丸药也能生香吗？嗯，宝姐姐，我也要送我一个尝尝。别胡闹了，药岂是可以乱吃的？宝姐姐，我要。不可以。你给不给？不给。给不给？不给。你敢？你敢？给不给？不给。敢，快拿给我。给不给？不给。姑娘，你的衣服都湿了。小姐一定是去看宝二爷去了。不许再提宝二爷，看你又多嘴了。哼，我是说小姐放心不下宝二爷，赶着去看他，身上才弄湿的嘛。谁说我看宝二爷去了？啊，哎，准是宝二爷不小心又得罪了。嗯，我说过了，以后不许再提宝二爷，你听到没有？是。
西厢。好妹妹，愚兄这厢有礼。哎，妹妹，我又有什么地方得罪你了？哎，哎，难道我这一片心你还不明白吗？啊，你这么久不来看我，难道我还不明白？你的心应该拿下，只怕心将是空将，当你的留在恩爱恩无缘，黑白金锁哦陪你沉霜。哦，为了他只因表姐善善良，装聋作哑理不当，前去探望是寻常，说说笑笑好把病来忘，说说笑笑好把病来忘啊。踏踏踏就是忘不了离不开的他。他有病的心慌，借命探万般不断，一看金锁他上雨，恨不得沉醉在温柔乡。哎，妹妹，倒是亲还能输给叔吗？恼恼恼，不要再怪罪我了，我给你赔不是啊。我又不是要你跟他输，我一准跟你亲。哎，来，你看这种婚账书是哪来的？是书童裴明从外面买回来的，我还花了一两银子呢。来，你看，这一句真的是绝世妙文。妹妹，我好比那多愁多病的张君瑞，你就是那倾国倾城的崔莺莺。张君瑞，半月西厢下。等待那意中人来临。好，你调笑我，分明是要我走，我到舅舅面前告你一状。妹妹，我是无意的，你饶了我吧。嗯，不行啊，我要是有心欺负你，罚我来世变成一个一个什么一个赖头猿啊。多谢妹妹的宽恕。二嫂，什么是那么好笑啊？我看了一出戏。什么戏啊？是负荆请罪呀。哦，宝丫头，你真会捉弄人呢。妹妹，你别理他说什么，哎，咱们一块上老太太那儿去。我宝兄弟要去也使得，不过我们是陪老太太玩骨牌，你有没有耐性啊？我情愿回去做功课了。哎，你别动嘛，你一动眉毛就弯弯曲曲，像一条虫一样的。那你站远一点嘛。哎，站远一点怎么画呢？哼，来，嗯，真像。像什么？像林妹妹。哼，像林姑娘什么好啊，
太太就嫌我身子水袖，说我清官。哎，关太太什么事呢？来，坐好，坐好。嗯。鼻子不要老喷气啊！好好好好。好不正经，放着功课不做，倒跟下人画起眉来了。我这也是做功课啊。哎，亏你还有心情说笑话，要是给老爷知道了，你还有命吗？咦，只要你不告诉太太，不就没人知道了吗？哟，交杯酒还能喝，就管这么严啊。请问小妖精，看我不撕破你的嘴。哎哎哎，哼，我也是为二爷好，不想惹出事来。你以为我吃醋啊？真不识好歹。好了好了，别闹了，算我不好。哎，我想学张长画眉，只此一遭，下不为例。嗯，裴明哥又有事了。是啊，老爷吩咐二爷你立刻就去。瞧，不想惹事偏偏有事，老爷叫你去难保无事。哼，还不是考我查过我功课，怕什么？老爷在书房等我啊。嗯，一个人呢还是有谁在一起啊？一个人。哎，二爷你怎么不走了？一个人，糟了，一定没好事。哎，二爷不要着急，又不是老爷在叫你吗？哦，你骗我。哎，有人找你是真的，不过是另外一个人。谁？快说。就是你常去偷看的那个人呢。喏，你看在那儿。哎，奇观，这没想到是你。哎，二爷。哎哎，起来起来，小弟特来辞行。啊，你要离开亲王府？是的。为什么？唉，一言难尽。知道，二爷，珍重。嗯，你好自为之。二爷一向错爱，也没有什么可以赠送的。这汗巾是我随身之物，聊表心意，请二爷收下。
老姑娘请用茶。往常听到姨妈说你又懂事又能干，对宝兄弟又好，现在看起来果然并非虚言。姑娘过奖了，这是我们这个安慰的事。还给我，还给我嘛！你们疯了，有客在这儿还这么胡闹，怎么回事啊？哼，哎，你们还不快去开门啊！一定是二爷回来了。宝姑娘，你总算等着了。哎，是谁来了？还不是你的那位宝姐姐吗？哦，是她来了。有事没事跑来嘀咕，三更半夜叫我们挺着不睡陪着受罪。哼，谁啊？是我。都睡了，有事明天再来。是我。哎呀，不管是谁，二爷吩咐的一概不许进来，你请回吧。来就来了，难道还要大排仪仗来迎接吗？哼，哦，原来是宝二爷来了，什么风把你吹来的？姑娘在里面吗？在啊。哎，让我先进去通报一下。哎，不用了，姑娘吩咐谁都不见。哼，你等一等。正在午睡。哦，那没关系，我进去看看马上就走。哎，姑娘吩咐过她不想有人打搅。啊，哼，我真不懂你们这是为什么。不为什么，每个人都有不方便的时候，二爷不是也曾经有过这样的事吗？嗯，啊，你你们这是为什么？Wow.
是你了。林妹妹，林妹妹，我知道你不想理我，可是不知道为什么。哎，你别走，听我说，我只说一句话。一句话，好，你说。